陌上，夫人她又走了。作者：围城，演播：田小墨。陌生，枭雄。第440集。莫天行把车子停好，然后给慕云发了消息：“我到了。”自己飞快走进电梯里，同时慕云收到消息以后，第一时间跟思慕赶到电梯口等着。三人会合以后，思慕跟慕云大气都不敢出一下。宋冉现在在楼顶上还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莫千行现在也没有闲工夫去评判他们这次的过错。电梯门打开，这边明蕊没有听见电梯再次打开的声音，于是他对宋冉说：“看见是我以后，宋冉小姐就没什么要问问我的吗？”宋冉听见明蕊说的话，总觉得面前这女人情绪的变化很快。明明上一秒你还觉得她很气愤，但现在这样，要不是因为身子还被压着，宋冉又觉得她不是一个坏人。为什么要这样针对我？你是受人之托吗？明蕊觉得宋冉问的这个话非常可笑，他加深了自己手的力度，把宋冉的头往栏杆外面按了按。这一下宋冉本能就想挣扎，但他自己这弯腰姿势的幅度一旦大了，可能会先掉下去。你放开他。就在宋冉觉得自己这次真要完蛋时，他听见了莫千行的声音。明蕊的手明显顿了下，但并没有把宋冉的身子往里面拉一拉的样子。他望向朝自己走来的莫千行，明蕊仿佛一下子又回到自己还在莫氏集团工作的时候。那时他刚来秘书组，明蕊最大的愿望就是当上莫千行的私人秘书。要是在以前看见莫千行朝自己这方向走过来的话，明蕊晚上回家睡觉做梦都会笑醒。现在不一样了，明蕊听见莫千行的声音时就知道莫千行生气了。莫总，好久不见，你要是再往前走的话，我只能先送宋冉小姐下去了。明蕊一下子变了个声音，这样一直不敢动的宋冉终于在脑海里面匹配到了这个熟悉的人是谁。听见明蕊说的话，莫千行真的就停在了原地。在莫千行身后的思慕还有慕云这时也看见一直挟持着宋冉人的模样。明蕊，怎么是你？你知道你现在在做什么吗？明蕊没有理会慕云，他对莫千行说：“莫总，真没想到能在这儿跟你再次见上面。”放开宋冉。简简单单的四个字给一直害怕掉下去的宋冉一丝慰藉，心里面虽然还很害怕，但宋冉知道有莫千行在，自己最后一定是安全的。明蕊还想借此机会好好跟莫千行说上几句话，但莫千行开口闭口都是宋冉。他觉得自己不该再对莫千行抱有任何不切实际的幻想，他将自己的目光再次看向被压着的宋冉。宋冉的眼睛里已经没有了害怕，他勇敢对上明蕊的目光。明蕊，回头是岸。明蕊看不起这种被人怜悯的眼神，他没有再抵着宋冉的腰，而是用手掐住宋冉的脖子。慕云的声音再次响起：“明蕊，你要是报复公司开除你的事儿，我想我比宋冉小姐更合适。你把宋冉放了，我愿意承担你现在一切的怨气。”你们一个个真是太好笑了！宋冉，凭什么你就可以待在莫千行的身边？凭什么因为一杯咖啡就改变我的一生？这一切对我来说太不公平了，我不是一只任人踩的蝼蚁。莫千行没有说话，只是转身给思慕使了个眼神儿。明蕊再次被莫千行忽略，觉得简直要气死了。冲昏头的明蕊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把一切都报复在宋冉身上。宋冉是个坏女人，毁了自己的工作，还抢了林雨柔的爱情。
他没有再盯着莫千行他们，而是看着宋冉露出了诡异的笑容。明蕊的手一直不断用力，这是要活生生把宋冉掐死的节奏。莫千行暗自握紧了自己的拳头，自己想替宋冉承受这份疼痛，可明蕊就像个疯子一样，这时更不能轻举妄动。莫千行觉得还不是时候，自己还需要等待一个合适的时机救下宋冉。这一边，宋冉被明蕊死死掐着脖子，自己现在呼吸都成问题，更别提说话了。看着宋冉一张一合的嘴巴，还有不断想挣脱自己的手，明蕊突然放声大笑，身子颤抖地说：宋冉，你看你现在这个要死的样子。明蕊话还没落下，一直没有说话的莫千行这一秒突然冲过来，下一秒便把明蕊重重撞倒在地。这时已经顾不上护宋冉的身子了，好在思慕眼疾手快，他到了要起身的明蕊身边，莫千行这才赶紧起身把宋冉扶起。慕云刚才没反应过来，看见大家都倒在地上才赶紧跑过来。明蕊被思慕一个大男人摁在地上，自己有再大的力气可也是个女人，所以根本跑不掉。被莫千行扶起的宋冉刚想说话，就觉得小腹一阵抽痛，看宋冉捂着肚子，莫千行赶紧冲慕云说：愣着干什么，快去叫医生。慕云点点头就往电梯的方向跑。莫千行赶紧看向宋冉：哪里不舒服啊？刚才吓到你了吧？没事了，现在没事了。宋冉还没说话，明蕊诡异的大笑起来：宋冉，你已经失去了最重要的东西，这就是报应啊！你快醒醒吧，这时候捂肚子有什么用？你是一个连孩子都生不出来的女人。宋冉的身子晃了下，整个人都不太好了。这时自己脑海中想起跟明蕊的对话，明蕊问自己的问题，她说一个女人最重要的是什么。莫千行恶狠狠地瞪了明蕊一眼，随后思慕赶紧抓着明蕊的肩膀起身一起下去了。再见。